那唯一篆刻这种粗幼的玩意儿了。来来，你一把也赢不了。我就给你举个例子啊，你怎么进我的身儿？我想问你，你怎么进得了我的身儿？呀，这小兵给我卡位了。闪现，我闪现呢，你闪现以后我也闪现，怎么办啊？等 E 好了哈。哎呀，不过无所谓了，正好我们这波上线，要不然上线还慢了呢，这波可以说是赚了啊，赚了。哎，你一下，哎呦，哎，好像让狗头人打我们啊！哎，这刀不行啊，死了他已经。别卡我位呀，这小兵！哎呀，这都能死，我是属实是想不到啊，兄弟。三级狗头人，赚了半管经验吧，不过给他一个人头不太好，给了一个人头啊，这不拘小节最终会坏大事，打不了一下。哎呦，走位不错呀，哎一下打不灭，枯萎。谎言不会伤人，真相。多粗鲁！枯萎我。继续这边让他打我们，让他打啊，扣一下 A 一一过来 A 接拉起，这波我们不出提亚马特，出提亚马特还推线，我们出耀光回家。
为啥要让他打我？因为他打我，小兵才会打他。退下，接 W， 接二段拉，一下一过来 ，A Q 点炎，大柱 A 接拉起，这谁给我调的呀？不推了这波。冲一波线，等一下狗头人啊！这狗头人现在已经没有办法补刀了，我们也不补，哎，往这一站，没补着，算了。凋零，你这人咋那么多呢？一手兵线，哎，你上来我就打你，我也没打着。要不是这小兵有点多，我就杀他这波。插个眼儿来，哎，这都没打着，这黄子就应该直接来，你知道吧？我看看多长时间给我鞋啊，9分钟，把药吃了，正好有个鞋。科技与我的关系比较复杂，走了，拜拜。早点来，我们8级，他6级，我还没出提亚马特，我就不推，我就往这一放，我能一直放在这里。他只要找我们打，我们就跑；他不找我们打，我们就卡线耗他。上边他把大用了，这边如果他再过来，我们可以尝试一波击杀。塔杀，
哎，狗头人还去下路了，挺好啊。去下路了，我们正好吃塔皮，这波兵他又没吃着，让他收人头去。真好。拉起先打吧，你不追了，你这得追呀，你怎么不追了呢？三项了。威音好像有点肥呀，乱配置了。Nice， 这狗头人这红我要了。好闪！这属于就气急败坏了，这没办法，不打也得打了。但是我们装备比他好，没办法，我三项了。这波细节一点，来 Q 一下，一一过来 A 接拉起，这他妈的，这个劫可是挺烦人的。耽误我事儿啊，这可挺耽误我事儿啊。我不去照顾照顾他是真是不行了，我这一看了。这劫来的很快啊，我大意了，没有闪。下波把一塔拿了，少吃160，少吃160，今天我就要多吃300。先把一塔拿了，然后我们下去。劫肯定把大交了，这是一定的，不可能劫大没交，然后他们还没打过。打个红行不行？给来个红。对于皮城的问题来说，我就是解决。我让你跑来。
往哪走？可以。回家出装备。狗头可以杀他九级。回去了吧。哇，兄弟！回家。多少钱？2800，差点钱。来，把他杀了。把他杀掉。走回家，不回家，这劫什么意思？好，黄子儿，黄子儿上一手救不了了，兄弟，好吧，没办法，扫一下看有没有眼儿。刚才好像是插了个眼儿，我看。这怎么银贩子都出来了呢？咋的了？谁银贩子？这干啥呀？见面就套点盐，挺吓唬人呢。这赶紧回家出装备，我可受不了这惊吓呀，给我吓坏了。见面啪就一个点盐，很快啊！很快，这小子一看训练有素，一看就是有备而来。狗头人红应该是有了。假扮无辜真是浪费时间。先走一走，踢他一脚，别着急上啊，这波别着急上。这为人不知道干嘛啊，非常的嚣张。死了，这边踢螳螂闪现过来，仙人指路，把红打了，剩个莫干了。下路再收一波，不得，我们在这挡一手，看看谁会在下路出现，到那哪个倒霉蛋，到底是哪个小倒霉，我看看啊。等一下啊，维恩没出来，我不知道到底这波应不应该上，所以我们先等一手。等维恩出来就可以了。墙怎么这么厚呢？墙有点厚啊，这
都像小炮。很秀啊。小龙是谁的吧？小龙是俺们家的。那这波不亏，虽然说我们也死了，队友都死了，但这波小赚吧，赚了一条小龙。怎么回事，短了呢？这这波确实是出现了点问题。这四周啊，他没有墙，你知道吧？哎呀！打大龙的。就这么两个歪瓜裂枣也要抓我呗。拜拜。打大龙啊。推中也行。赶紧上高地啊，这波。怕了，这维恩打人这么痛啊！嗯，你们大龙就好了，别让对面打大龙。如果让对面打大龙，就有点伤了，你知道吧？千万别让对面给龙打了。哎，这眼儿刚消失。赶紧去，赶紧去！他们就搁这里打的，打的，打的！快去，快去，快去，快去！打上了，赶紧去！黄子下去抢一个，这狗头人给打没了，不太好打了。龙丢了就不太好打了，这个维恩不好杀了。我们现在想带吧，除了这个维恩能打得死我以外，没有人能打得死我。就他们家两个、三个、四个都无所谓，这劫来了都没有用，就是有点怕这维恩。先回家拖对面一波龙 buff 啊。不用拖了，这波能打团，我都三件套了。打龙就行了。走，这边去上路待。我要你在哪里，你就在哪里。瞅一下吧。全力
计代价。我在等技能，你在等什么？你在等螳螂？就这么个螳螂也要杀我，小伙子？闪现走，吸点血。哎呦，这血没吸上来。这波对面可是三打五啊，兄弟们呐、啊！小兵太多了，刚才这波小兵要不多还行。有个炮车一直搁那 A 我，那杰都没打着我啥技能，其实一共就打着我一下，套了我个点人，打了我个电刑，就这么点血。三换二还行吧，我整个蓝盾这把，先整个蓝盾，再整个春哥，去下路带线。对面龙 buff 没了吧？对面龙 buff 啥也没干，这把你在干什么呀？你自己要单带线啊？没人能死吗？可以。守中吧。大错人了，怎么大狗头人身上黄子刚才大没放，他大放了早点能威恩能死得更快一点。打个红呢，死亡之舞螳螂。算了，不追了。这都能把他杀了？没事，他死定了，问题不大。我们可以打大龙。最好是打龙而不是推中，你知道吧？先杀螳螂，来，这全死了。哎呀，有点难打呀，这为什么难打呢？你知道吧？因为我们这不拿资源，你光推他们家中塔其实没用，你知道吧？你下波团战你打不赢，刚这波不应该上的，你知道吧？
你觉得都一波了，啥一波了呀？你今天要能把龙抢下来，兄弟，你就是俺们家的功臣。差一点，再拖吧，没办法，再拖吧，那就只能再拖了。我十六级已经很长时间了，我这十六级三四分钟了都，这不能上，别上了，死吧。这个螳螂我就想知道他在干什么。红有没有？这围巾百分之百要收红来。卡的视野，卡的视野。OK。莫敢辣，莫敢辣，莫敢辣呢？这边呢吧，哎呀，莫卡拉怎么跑这儿来了呢？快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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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推中，这波可以推，他们家维因死了，压一波，三十秒之内压他们家一波，先踢这个劫啊，来蓝盾减速 AQ 大剁拉起一下，一回来 AQ 九头蛇 W 正数十七秒复活来点塔，小炮怎么死的，不行了，撤，该撤了该撤了该撤了，没人活了，快走，还不走，死去吧。春哥啦，维恩没死，别打呀，兄弟们呐，快跑啊！黄侄死了就完了。别死，兄弟！哎呀呀呀呀呀呀！哎呦，这维恩打我痛啊！这都怎么死的？我的天哪，这都是怎么死掉的呀？嗨呀！难的圆规人啊。